上来台上好吗？来，我可以签名吗？签你拿麦克风给我。1、2、3，来，再次掌声鼓励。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沈安琪，我是今年要升大一的学生。那我觉得，对不起，我能问一下，是到哪一个学校的吧？国立台北艺术大学。北艺大。对。那我觉得其中最重要的是就是拓展人际关系。拓展人际关系10件呢，你只讲1件而已，那巧克力要还我。等一下哈，拓展人际关系有写到的举手。很好，好，你看，谢谢第二个。然后拓展视野。拓展视野有写到的举手。很好。第三个。多元学习。多元学习很好。好，方向。学习抗压力。抗压性。服务别人。服务别人有写到的举手。好，方向第5个。团队合作。团队合作有写到的举手。很好。学会主动。学会主动有写到的举手。很好。还有呢？爱情要进入稳定。爱情要进入稳定，现在是不稳定的状态。好，也写到爱情的举手。爱情也是好，方向好。差2个还没想到。拿到巧克力好不好？好，来，掌声鼓励一下，谢谢。来，下一位，难得有巧克力你比较黑，出来。来，掌声鼓励一下会不会打到你呢？这样比较不会打到。这个我拉你拉不动。大家好，我是郭奕华，然后我现在是海洋大学升大4的学生。大4的才来听这堂课。对啊。然后我的就是目标的10件事情啊，我想说，我第一件一样就是增进自己的人际网络。增进人际关系嘛。对，已经包含了就是团队合作的都涵盖。好，第二个。然后第二个是工作经验，也就是所谓的打工。有写到的举手。你看很好就打工是为了要学习东西，而不是为了去赚，就是一些小钱这样。对。第三个是理财概念，要有就是能去做处理财务的能力，认识投资方法。有写到的举手。18到25岁要懂得处理，学会财务，很好。第4个。然后还有自己就是工作专业专长能力。有写到专长培养的举手，专长能力很好。下一个是就是能上台做简报的能力。举手。有写到希望18到25岁可以培养自己上台说话的能力。很好。来，下一个。下一个是就是具有一些基本的外语能力。好，提升外语能力。很好。来。然后再来是就是爱情。爱情。你现在昨天情人节怎么过？待在家里，没有出去制造公害。OK， 好。那你知道为什么昨天没有机会出去制造公害吗？我也不知道。你还不知道吗？再想一下。然后下一个是。OK， 来再来一个。下一个是那个就是要有自己的运动兴趣，就是要保持自己的身体健康。要有运动举手。很好，谢谢。来，还有呢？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是要有阅读杂志的习惯。要阅读杂志的习惯，有写到的举手。OK， 非常好。来，还有呢？然后最后一个是就是要尽量的去旅游，去培养旅游世界观。OK， 旅游世界观有写到的举手。非常好。那我们再给学长掌声鼓励一下。看到没有？没有了，没关系。那这个对你来讲应该是不太好吧？那我就送你2个，你就继续吃吧。来，掌声鼓励一下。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想法但是18到25岁非常非常的重要我先跟各位谈一下这个投影片里的东西，等一下再跟你分享一下我自己18、25岁做了哪些重要的事情。
前排的灯光不然影响到。你们说这里会不会看不到？要不要做第一排？没关系的吧，你们自己调整，好不好？啊，不好意思，不知道这个这么多人来啊。我想要跟各位分享，18到25岁，我觉得最重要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啊？我觉得最重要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你一定要培养自己多元乐听的习惯啊，什么叫多元乐听啊？我特别有提到这5好，好吧，5个好。我直接跟各位谈一个实例，你可能就比较了解为什么在18到25岁，这个阶段当中，培养一个多元乐听的习惯，它是非常重要的啊。你在25岁之后，对你的人生阶段最重要的一个转折是什么呢？就是你要开始从学生进入职场，或者男生你当完兵退伍了，还是要进入职场去工作，对不对？到职场里面工作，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怎么样？写履历表，要面谈，对不对？好，那我就直接把这个真实的实例跟各位分享一下。有一回我去帮一家很大的公司，他们面试这个员工啊，然后在面试之前，我就问这家公司的老板说，董事长，请问一下，您这一次要招聘的人啊，你希望最基本的条件是什么？那这个老板就告诉我说，最基本的条件要有一个，就是他必须要有阅读的习惯。那我就问这个老板说为什么？然后他这样告诉我，他说像我们这些当老板的人，每一个人都有阅读的习惯。我再讲一次，像我们这些当老板的人，我们都有阅读的习惯。你知道我们这一辈子都在找人，你知道吗？找什么人？你知道吗？从小我们在找好朋友，找老师，找另一半，找好的老板，找好的员工。你知道我们这一辈子都在找人，你知道？那人在找人上面的时候，理性跟感性是不一样的。理性是什么？理性你会知道说，比如说你要找一个对象，理性告诉你说外在不重要，内在比较重要，这是理性，对不对？我们觉得这个人品格要好，这个人要情绪管理能力要好，这是理性的状态之下，对不对？可是你能想象，当你在校园当中遇到一个很漂亮的人的时候，或者那个外在很吸引你的时候，你突然那个什么理智完全就没了，人很容易被外在怎么样吸引。那当然，等到那个脑内飞我们将来再谈爱情再谈等到那个冲动的感觉过去的时候，你又回到理性。所以我要讲的是，人其实这一辈子都在找自己跟自己内心的感觉相似的人。所以老板在找员工也是一样，老板在找员工的时候，他会按照他自己的生命经验去找人。我想要跟你讲一件事实，台湾的公司里面90%都是中小企业。什么叫中小企业？就是一家公司的人数可能没有办法超过10个人，这样的公司在全台湾高达90%。你叫得出的名字的，像台湾微软、台湾 Google、Nike、花旗银行、麦当劳这种你叫得出名的公司，也就是说公司很大，上市贵公司，在全台湾所有的企业里面大概占不到10%。我的意思是说，你将来去找工作里面，你可能不能有太大的品牌迷思，说我一定要进大公司，因为台湾的大公司真的比较少，90%的人还是会进入中小企业。那进入中小企业代表什么？80%以上的中小企业主，他们都没有很高的学历，听得懂吗？他们都不是什么博士啦，国外的什么名校毕业的。懂我意思吗？台湾的中小企业主几乎大部分的学历都是集中在大专跟大学左右的学历，甚至高中的很多。当然少数啦，像郭台铭，他已经是这么大的集团，你看他的学历是什么？严格说起来，他那个时候的学历，在我们那个年代，他的学历，我们那时候叫五专，他是念五专。如果硬要讲的话，他也是大概是像现在的技术学院这样的层次而已。所以我要跟各位讲的是，大多数的企业主他们的学